好，今天我们看图猜数，第一个，水上松树，水上松树，水上松树，对一半啊，水杉，对，水杉树，第二个，柏树，哟，很聪明啊，下一个，枫树，这你都知道啊，这不很常见吗？什么意思？小猫，你脑上长犄角了，对吧？下一个。你脑上也你脑袋上也长角了，对了，下一个枫树，这都知道，可以啊。铁树，院子里有。好，开花了。下一个松树，什么？松树，松树。这怎么知道？小学就学过这个。对呀、啊。小学就学，小学经典课文。大树。小学经典课文，接受惩罚。哎，对，榕树嘛、哦。下一个，这你不知道你就，哎，对，桂花树。这个很明显呀、啊。什么？谁知道？很明显你不知道。小树苗。别以为戴帽子不敢打你。这是蠢树，蠢树。没打你、啊，对了。下一个。是很常见。嗯嗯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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嗯叫你乱说，挺好看的。这个广州都打木棉花。哎，对。